有着上千年的历史，是湖南省内保存最完整的古镇之一，也是少数民族土家族的地盘。沧桑的石板巷，陈旧的吊脚楼，斑驳的古城墙，每一处呢都流露出土家族的韵味，自然也保留了土家族的特色。我现在呢在的地方就是一个土家族的寨子里头。那今天呢有一户人家呢特别要举行一个宗教上面的仪式，叫做招魂。基本上招魂各地都有，但是每个地方仪式都会不一样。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土家人他们招魂是怎么招魂的。映入眼帘的是一副大棺材跟略微简陋的神坛。一问之下才知道，原来土家族的人呢非常重视往生后事，所以年过五十就会准备棺材、寿衣、寿鞋，而神坛呢则是待会道士施法的地点。为什么这家人要收魂呢？而土家族的收魂仪式又会怎么进行呢？是跟行天宫的婆婆一样，用香帮信众收回三魂七魄吗？还是他们自己有他们自己的一套呢？姐姐，那请问一下，婆婆今年几岁？七十二。那你呢？我七十六。七十六、七十二。哦，那就你们两个住在这里啊？啊，我的儿子打工去了，没回来。哦，有儿子。我有四个儿子。四个儿子，一个女儿。总共五个小孩。哦哦。都在外地打工啊？哦，打工。那他们都会回来吗？有时候哪一个哪一年过年回来？过年过节才会回来。嗯嗯。贝贝，你为什么今天要来做这个请道士来这里啊？哎，为什么？那个治病的啊，治病。那个治病的。治病啊？啊，可受困了。啊。为什么要治什么病？婆婆看起来很健康啊。不健康啊，二三十年的，瘫痪二三十年的。瘫痪哦。哦。婆婆。哦，走不得啊。两只脚还是一只脚啊？一只看，都没有重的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啊？重啊，疼啊，吃好多药啊。那有用吗？吃药有用吗？没效，没有效，效都有。婆婆的活动范围呢，只有这张椅子。有时候呢，痛到根本上不了床，就直接睡在椅子上。吃喝拉撒呢，全靠体贴的老公来帮忙。不过依我的判断，就现在的医疗技术来说，治疗婆婆的脚应该不是问题。可是到医院的路程实在太过于遥远，经不起颠簸的婆婆，只能看着脚呢一天坏过一天。而玉伯则是不肯放弃任何的希望，所以呢就找上老祖先的方法，请道士来收魂，希望呢能够出现一丝丝的转机。吴大哥，你做道士做多久了？我做了十多年。十多年？嗯。你今年贵庚呢？我今年三十二岁。三十二岁，那等于说你十几岁就开始做这个？哦哦。那你学这个是爸爸传给你的，还是有去拜师学呢？爸爸传的也有。爸爸传的也有。嗯，跟了三个师傅。你有三个师傅？嗯。那基本上你的道行还蛮高的哦。据说从汉朝开始就有土家道士的存在，专门负责阳世与阴间的沟通。今天我们要进行的收魂呢，土家话称为打针。如果小孩子不好带，或是有病老是治不好，土家人就会考虑打针。请来的道士说，打针呢一共有三个步骤。首先呢要请师傅，也就是请已经往生而且得道成仙的师傅出面做主，协调阴阳两界的纷纷扰扰。这里也是寡龟的方式来询问，据说如果没有出现醒龟，那就可能不能搞。在师傅答应后，道士就可以进行第二个步骤，解位，也就是呢清除不好的煞气，赶走一些凡人看不见的东西，彻底净化婆婆家里的磁场。第三个步骤就是要进行收魂了。这个时候呢，道士来到婆婆的房间，口中念念有词。
接着呢，回到神坛前，拿出魂筒，召回婆婆的三魂七魄，并将魂魄呢封在魂筒里，然后用魂筒顶住法器开始旋转。道士说，这是要化解婆婆的36关72神。在解完煞之后，公鸡就要登场喽。这只鸡呢，又称为长命鸡，在收魂的仪式中呢，身负重责大任。现在呢，拿的这个就是长命鸡。长命鸡呢，基本上就是他是希望长命鸡你拜完以后呢，给这个收魂的人，然后呢就把它吃掉。如果吃不完的话呢，就把它变卖成衣服，就把鸡拿去卖，换成衣服穿的，就像一个平安符的作用。那基本上就是保人平安啊，还有保人家，是比如说像神的安定啊，内神的安定。亲爹，最后道士将魂筒跟长命鸡交给玉伯，请他带回房间里。在这过程中呢，魂筒必须紧贴在鸡背上。啊，住家住家，他妈当当贴门呢，他妈当当屋子前贴门呢，屋子前中间四个大转，他送新石张头烟，回去打粉嘞。啊，他妈打浪贴门呢，左右钱的右钱，狗肚里要穿件脖子的狗要钱，狗肚里要钱事，他妈打浪送他张头烟回去打粉嘞。一把针子杀东方，杀西方，杀东方，杀西方。鸡就是那个鸡，背他的魂。背，先从外面背进去，就要把他魂跟着背着他睡的地方。你是把他的三魂七魄收在里面。那一根到底要放在哪里？放在他那个睡的地方。睡的地方，那就一直放吗？还是有一段时间就可以把它拿走？3天，要放3天。那放3天就可以保护婆婆，还是有什么样的作用？就是把他那个他的魂魄，像他的心，就是。当仪式结束后，我偷偷的问婆婆：“有好一点吗？”婆婆的回答是：“哪有那么快啊？”也对，又不是吃了什么大罗仙丹。看完整个过程后啊，世伦我个人认为，土家收魂的仪式呢，其实跟台湾的收金差不多，都是将人的呢三魂七魄召回体内，安定精神。有没有效？一句老话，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不过呢，如果这样的仪式能够使人安心，有信心继续对抗病魔，或许这也就达到了宗教安抚人心的作用了。